天很开心哈，大家又来到这个长整的课程。其实刚刚我们在聊的时候呢，就已经聊到俊智真的很希望能够把他所学能跟大家分享。那这个东西大家会看的时候呢，其实他有的时候我们不免哈，如果你真的会看，你可能比照 X 光还快哦，而且还准。好，那这个就是会看跟不会看的差别哈。那有一些医疗的部分呢，你就会比较准确，不要什么东西花很多医疗资源在上面哈。那重点是我们后面还有营养可以做调整哈，我们就不用花太多的冤枉时间在医院里面奔走哈，甚至我们可以快速的把自己的身体健康找回来哈。我们掌声欢迎俊智哈。好，谢谢哦，谢谢我。好，那大家因为发现说我今天的第一张简报我放一朵花，其实我想要跟大家讲的一个小观念就是观色，因为观色的未来的这个部分我会另外再讲，但是我想先让大家有个初步的概念这样子。这个颜色其实非常非常好记，其实青色人家说就是我们的那个胆汁是不是青色的，绿色绿绿的， 对，所以那就是肝胆，所以那就是主肝。那心脏嘛就红色的嘛，赤色就是红色的，然后黄色就是脾胃，上次我们不是有提到那个眼睛黄疸，那个就是脾胃不好，是黄色的。那白色的就是我们的肺，电影不是会有人咳嗽，那不就是白脸苍苍、哦、那个就是肺的一些问题。然后黑色就是我们常说眼袋黑嘛，或是洗肾的人，所以黑是属于就是肾跟膀胱那个部分。那可能有人会问说三焦是什么东西，其实我们三焦有分上中下三焦，它在指中间的这个部分、哦、上焦的部分是肺跟心，中焦的部分是大肠跟肝，然后下焦的部分就是小肠跟子宫跟肾的那个部分，就是属于下方的部分，所以这个地方是属于三焦、哦、所以大家跟大家解释一下。好，那我们接下来进入今天要教的主题啦。今天这十四片的部分呢，大家也会看到很特别，就是我在右边的背景里面放了一根针。对啊，为什么？我正好觉得为什么。其实啊，我们只要有概念，每一条纹路其实就代表一根针。那我们针的前头是不是尖尖的？对。那这个针啊，代表说如果它太长，它未来切到哪个器官，哪个器官就有问题。那如果这个针断掉了，断掉是不是就会有刺嘛？会戳戳，会枪枪，会刺，那那个地方也会有问题。那这个针呢，太长不好，太短也不好，让大家先有个概念，就是啊，每个掌纹每一条线当做一个针的概念的话，未来说的东西就非常非常好学。在很多的线里面，大家会越记越多，或者说越长越多，你未来把每一丘，然后它对应什么器官，然后它长什么纹路，这样子原则上大家走出去 70% 一定都迎刃有解这样子。待会啊，我的简报里面啊，有一些东西我会特别有讲比较多，因为我觉得有些东西比较重要。那有些东西呢，它就是单单我们就做那个部分做理解就好。有些东西它很多是偏命理的，我就不太讲了。我今天大部分主要都在讲就是所谓跟健康有关系的一些纹路的产生跟变化。好，第一条线感情线就是我们最上面。感情线呢，它会从我们的小指下方，从最边边开始往中间的方向长，然后啊，它长到中指的中间，这是一个标准长度。我们要先记每一个纹路它的标准的长度会到哪个地方。太长会怎样？比方说这个太长，就是食指跟中指的中间第一指节的地方，它太长那边就插到咽喉区，代表是喉咙会不太舒服嘛。那如果更长，长到食指下方，那是下方就是胆汁、胆囊、肝胆的地方。那如果太长插到那个地方，就代表那个地方会有问题出现。好，所以大家只要记住，就是长或短都会有一些相关的问题。所以你们发现我在感情线的下面直接告诉大家，就是感情线它会牵扯到肝脏问题、心跟肺跟脑，跟这几个地方会有相关。那左边的这张图呢，会有个对应器官，它长在这个地方对应器官。所以让大家可以知道说为什么这条线走过去的时候，它这边附近的器官都会影响到。好，所以这是感情线的部分。那原则上我待会的每张简报先让大家知道，就是我最上面我会讲哪条线，
然后第二条的讯息就是今天的主要的这一条线它主要会影响哪个器官，那有些有几个小简报，那个只要大家有概念这样就好了。好，那第二条线呢就是所谓的智慧线，那有人说这是头脑线，就是跟大脑有关系嘛。那智慧线的部分呢，它会从食指侧边的起头往月球的方向走，然后它会走到无名指的下方，到这个地方截止，哦，这是它的长度。那这个地方呢，智慧线呢，人家说智慧就跟头脑有关系嘛，所以它会跟大脑有关系。然后走到中间呢，中间是属于心脏的部分。然后呢，走到无名指呢，无名指这边是属于视觉神经的部分。大家会发现啊，这些线会跟未来在下一堂课里面会讲到各丘，下一堂课我会讲指节跟各丘跟五行，好，这在下一堂课我会讲。那先让大家知道说线跟指节跟丘其实它会有相关的关联性。如果那个智慧线走到快你照片那个长的位置了，如果更长的话怎么办？对啊，我的更长，更长的话插入月丘啊，因为月丘这个地方是属于我们的肺区，所以这个地方就要特别注意一下你的肺的一些问题会产生。来，你们想要问的就是右边的这个，它有个 A 跟 B 的线，就是有人跟 B 一样长到很下面一直往下延伸。对对对对对对、啊、所以啊、代表你对这方面、哦、这跟数理也有关系哦。对，这跟数理有关系。其实掌纹的线很特别，就是啊，我就说有一些会偏命理。为什么这张会特别放？是因为你就可以从这条线马上看出这个人是偏感性还是偏理性、哦。那我接下来会放几张，就是会比较严重、比较特殊的。还记得我们那时候讲十字纹，然后第二个就是井字纹，第三个是三角形纹，然后还有就是米字纹，然后开始大方向有问题就是链状纹或岛纹嘛。好。那所以啊，我们来看左上角呈现链状纹的时候、哦、就代表这个人，而且看他的尾端 他记忆力就会比较差。那我们看下面的这个地方出现岛纹，他会有神经衰弱或记忆力的问题。所以还记不记得这一条线智慧线它是跟大脑有关系。那当然啊，这个岛纹啊，它偏左偏右还是有差，它还是会影响那个器官。OK 哦，先大家有这个大的方向。举例好了，如果这个岛纹靠是食指的前端最前面的时候，就是食指下面边边的这个地方最前面的地方，那就代表就是他肠胃也不太好，不单单只是脑的问题，他肠胃也不太好。那是天生妈妈给他的吗？对，天生的。因为最右边那个地方，我在后面的下一堂课也会跟大家讲到，就是岁数的换算，所以前端的部分就是属于岁数，就是一开始出生的时候的地方。好，我们来下一张。好，第三条生命线。那生命线呢，从起头端一样食指，然后往下包覆我们一整个金星球，我们的大宇宙的地方。这个地方啊，生命线它掌管消化系统、泌尿系统、免疫力，还有整个身体的状况。我们的大宇宙金星球的这个地方，它如果很饱满，我代表这个人的身体状况就很强壮。可是他如果衰弱了或默默了，代表说他的身体就会比较虚，或者是他会比较瘦。其实你从手掌也会看出一个人，其实我们的手掌啊，有些人会手掌很长，有些人会手掌很胖，其实你会觉得他会跟人长得一模一样、哦、这是在手掌的部分。所以这个地方啊，肝胆肠胃一直顺着下来整个，然后最下面是泌尿嘛，这一条线的走法。然后啊，切记这个弧度会在中指内侧，如果这个弧度太过去太靠近月丘不太好，如果它弧度非常非常小也不太好。所以为什么大家一开始会发现说俊智老师在讲这些东西的时候，好像大部分都会先从大拇指开始看，其实就是有这个原因，就是大拇指跟无名指这两个东西是会第一个是我一定会先看的。好，我们先从左上角开始好不好，绿色的、哦、它如果长得很短哦、代表因为他有命理的长短嘛，所以他体质也比较弱，会在那个时间点他可能会有一些凶兆出现、哦、我们待会就先左上然后再左下然后右上右下、哦、我们简报我们的顺序这样子讲、哦、
好，那左下，如果它前面很深，可是后面开始变淡，一开始一定都是有的啦，可是越后面就越淡，好，就跟我们人越年长，然后身体状况就越来越不好是一样意思的。好，那当然啦、啊，为什么这边会特别写较薄弱之处，是代表那个年龄层发生什么事情？因为有些人的掌纹，他可能啊，走到中间突然变淡了，哎，然后后面又变深了，那个变淡的那个时候就要特别注意一下那个时间点。那个年龄岁数，你可能身体会出一些问题。那当然，这个会再对应其他的线路。好，那我们来看右上，这个弧度很弯，刚好包覆一整个到中指，然后就是鼓起来，至少也像鼓起来，胖胖的鼓起来，这是属于健康的，有朝气的。哦，如果这个弧度比较小，就是默默比较小，默默女生的部分呢，就要特别注意，就是会有生育的问题。哦，这个部分会特别有生育的问题。那大部分会发现啊，掌纹很多地方会比较容易影响女性，就要特别注意。待会很多图片你会发现说，女生在掌纹的这个地方的反应是比男生还要更特别的。就比方说，在中指下方，就是我们所谓的地丘，现在这条生命线最下面的这个地方属于地丘，地丘上面这个地方是不是我们的子宫跟肾？那当然了，男生是只有肾而已。但是女生在这个地方她有肾跟子宫，所以啊，刚刚我们一开始讲的就是你只要记得每一根纹路就跟针一样，太短有问题，太长有问题，断掉有问题，薄也有问题，好，中庸是最好的。 OK 哦，好，其实啊，我待会放的每一张图啊，我为什么会多放，是因为未来大家真的去外面看的时候，你会看到千千万万百百种的纹路，每个人都长不一样。我没有看到有一个人长一样的，没有，完全通通都长不一样。好，所以有破碎，这个破碎成T状是它没有断掉哦。我们先看右上，右上这个是断掉，它中间就不见了，就断掉。就是我说，那个地方可能会出现有些问题出现。那为什么这三张要放在一起试啊？我们来看左下，左下这边旁边又多一条线，就叫副生命线，所以它化险为夷。为什么叫化险为夷试啊？如果今天我的主线像右上角这边中间直接断掉，它是不是那个地方可能会有一些事情发生？但是啊，它在断掉的左边，它又多了一条像我们刚刚左下角这个副生命线，那代表它会化险为夷，他会没事，但是那个时候真的要特别特别注意。我有欸，我有副生命线。副生命线，那代表生命力很旺盛。其实有些人会有一条，有些人还会有两条。我们左下角这边是不是有一条？有些人会有两条、哦、嗯，副生命线有另外一个，有可能会被误以为是事业线。待会我在后面会讲到。假设你如果没有事业线，也可以看副生命线，或者有人把副生命线看的是事业线。好，左上角结尾处分叉变成两条线，往上扬的这一条，这条是远行线。好，所以这个地方就代表说这个人会远行了。然后当然这个分叉的地方，它是不是插到月丘区去的？那月丘区跟无名指也是对应，它是属于莫名的疾病。所以通常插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呢，第一一定是会先就肺的问题是第一个反应。那当然它这个地方还有腰腿的问题，从这些地方然后再去看其他对应点。为什么会先跟大家讲十四线，是因为十四线是第一个主因，我们要先把主因的问题提出来讲，然后再从主因然后再去看枝节点，枝节其他的纹路怎么长。所以为什么会先讲十四线的重点是这样子。好，那我们来看左下角，刚刚数字姐姐有提到，就是起头的地方是小朋友的地方，没错哦，他年幼的时候他就是会多病，他只有前面的部分他流苏。未来大家出去外面看，原则上有一半以上的人，他在生命线起头地方，他不是单单就像我们这样子画一条线，不是，他就是会有很多杂纹，或者是很多链状纹，或很多奇奇怪怪的纹路然后出现。那这个东西就是反映妈妈在生他的时候其实身体状况也没那么好，
小朋友的身体的前半段，他会反映到妈妈生他的时候的身体健康状况，所以通常在看这一块的时候，我都会跟对方讲说，哎，妈妈可能在刚出院那生的时候很肠胃或不太好或怎样子，结果我就会反观会关心他，就说那你其实就是也要照顾一下妈妈，不关心一下妈妈的身体健康状况这样子。我们来看右上，它分支线一样插到月球，一样是影响到我们的那个子宫区的部分、哦、所以这边会有一个不孕的一些问题、哦、好，右下这个地方啊有线然后往上长，这边地方是肝胆胆汁胆囊的地方，这地方是我们讲到说会浮青筋的部分。 OK、哦、好，我们再回到左上，如果它断掉，但是它不是断掉，它是叠在一起，代表他没事，但是这个时候会出现一些身体的问题，这个地方出现重病，然后接下来就要去看这个地方的岁数，然后去看其他纹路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好，右下角，右下角这个、啊、目前我没有看到整条都是的，但是会看到有部分，比方说他可能在一开始大拇指的起头就一开始就有，那这边 有个根区、哦、根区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就是金星球啊，哦、那是各门各派，因为有人会把掌形分成就是那个八卦，八卦那个是这个是八卦的讲法、哦、那这个地方啊，如果假设它出现这样子，就是代表肠胃病变问题，因为生命线这一整条最主要的就是整个消化系统都会跟生命线这条非常非常大的关系，只要开始出现导纹或链状纹，原则上都已经是非常严重或者是慢性病或者是重大疾病，它的病因都会拖得非常非常非常长，所以你们看到右上角呈现链状纹，所以大家开始后面就会觉得说、哦、老师可以开始应该不用讲，因为反正呈现导纹呈现链状纹一定都是有问题，没错、啊、所以为什么三七老师在一开始讲说，如果今天听完课之后啊，其实大家都已经几乎差不多学完一半，就是你已经有那个基本概念已经很熟了，后面其实就是把很多东西记得更扎实这样子。好，我们来回到第四条线，健康线，常常会有人说亚健康线，如果在学营养的一定会说、欸、这条线叫亚健康线，它会从地丘，也就是手腕的最下方的地丘，往小拇指的方向，第三指节的方向长。那我为什么会先特别这样讲，是因为啊，这一条线每个人的长法也不见得一样，那有些人会把这一条线跟下一条事业线会混在一起，所以你只要记住就是啊，它是斜的，然后它会比较淡，事业线会比较往中指的方向走。好，我们先把这厘清，我们再讲一次哦，亚健康这条线它是从地丘往第三指节，也是小拇指那个方向走。好，那如果是事业线，它是由地丘往中指的方向，或是它是往上垂直走。好、哦、OK 哦，那往无名指的走、欸、没有，你要看它是斜的还是直的。直的，直的哦。那那一条是事业线，但那我跟你讲，那一条我待会后面会讲，有可能那一条是别的线、哦、也就是所谓成功线，有一条是成功线，因为你现在这样讲 我不知道你的起头是哪边。请问那看不到那个亚健康线哦，那更好、啊、恭喜你，那就是好事，更好嘞、哦、真的那是好事、啊、我想说天哪，我是没有健康吗？哦，不是不是不是，跟大家讲一个很现实的哦，有长我们所讲的纹路，有长出来的，它在命理上是好事，它在健康上是不好的。那你是说亚健康线吗？哦，其实我指的是所有的线。好，那我可以用一个方式跟大家讲，就是啊，你的财富、你的成就是用你的健康换回来的，这样子。大家就懂了哦。哦，其实这一句话就已经告诉你，就是未来的命理课讲到什么线，其实它就是拿健康换的啦，它会长那些线。然后那些线只是它长怎样子，你可能一开始不知道。然后未来我会跟大家讲说，长怎样子是它会发生什么事情。哦，嗯哼，好。所以不长不代表不好。我以前一开始在教室讲课的时候啊，下面也是大概快100个，每次讲到说，哎，老师我没有嘞，
然后我跟你讲哦，通常有的都哇耶， yeah, 我有哎、欸，老师讲的条件我有哎、欸，然后我就恭喜你哦。其实有不是好事啊，尽量是不要有啦。好、哦、，OK 好、哦，这个也是我们那时候在上课，我们觉得好好玩。好，一样左上角先，断断续续这个常常会比较多人有，断断续续，好、哦，所以它会比较淡，它会比较淡，因为这个地方有个小额。在第一条线一线感情线的下面，记得吗？这条线哒哒哒哒哒，这条针断掉了，这条线插到它，插到感情线。好、哦，那中间那段的地方，这边很多器官，所以这边要特别特别注意。那当然，为什么它会跟性方面有关系？是因为这条线它在往上涨，就是小指的下方，小指之间，待会这边会讲，这边是属于性线，哦，性区，哦，子女区的这个地方。哦、我们的所谓的肾跟子宫的地方，这边会有个区域在这里。然后好，左下方智慧线底下较短这个地方，肺、哦、这个地方肺，当然了，左下角这个地方比较少人看得出来，那我觉得没关系。其实待会我的很多简报里面、啊、如果你不记得也没关系，因为未来做到很后面的课程的时候，原则上大家差不多已经融会贯通了。有些很小很小很小的线或细微，真的不用那么吹毛求疵。还是一样的观念，我看到一个地方是25分，我看到三个地方一定有75分。我讲了上千人，我几乎只要看到两三个，我一讲几乎他都说原则上都会发生那个症状。好，右上角两条亚健康线出现、哦、代表他很操劳，而且你看到、哦、他是实线哦，他已经变实线了。那当然啦、啊，一开始都会是淡淡的、淡淡的，所以原则上这条线我在外面目前看，原则上大概 90% 的人都会有亚健康线，只是深或浅而已。那少文长，少文长的就是他只有主线，我们刚刚一开始讲的只有三条线嘛，就感情线、生命线跟智慧线这三条线，这三条主线有而已，其他都没什么纹路，那个是少文长的人、哦、所以少文长的人他也不会有亚健康线，所以这单单会看大线的部分，它的长短跟它的整体身体的健康状况跟它的包覆的情况下。那我们来看右下角断断续续，那你看这个地方啊，它是不是已经有往上涨，那又插到我们的小指的下方，还记不记得我一直讲过说这边除了肠胃之外这边还有个脑区。好，那左上角的部分呢，这条线往上走跟智慧线撞到这一区，就是我们说的脑，你的亚健康线然后跟智慧线交叉，然后那边有个小脑区，那下半部就是肠胃嘛，然后再往下这个地方就是妇科。所以你看啊，它这边是不是就变成一个很大的一个三角形，那再往下呢，往下就是腰腿。好，我们看右上角这根针，它往回插，它跟生命线有交错，这个地方其实除了是年老的问题之外，其实这个地方也会有腰腿的问题，因为生命线最下面这个地方是腰腿、哦、也特别注意一下腰腿的部分。那我们来看左上，现在啊，灰色的线是我们的手腕线，这是在十四线以外的手腕线，我现在涂上灰色的。我不是有一堂课最一开始的第一堂实务课的时候，我不是说有人有一个女生，她手腕长到中间就断掉了，有没有印象？有。然后对对，就跟我现在的左上角是一样意思。这个地方，这个就是手腕线这一条，这边是属于妇科，女生比较会影响生殖，那男生也是会有不孕或流产，所以我们是不是记得说这边是不是有青筋创过，或者是断掉不完整，这边都是属于妇科的一些疾病，都在这个地方。所以啊，你看这四张简报，这四张图全部通通都是在讲妇科的一些问题，我就不一一讲了齁。所以啊，如果你这条手腕线不是很完整的这样一整条，你有断断续续或者是有纹路有插入，其实全部通通都是妇科的一些问题。好，那当然啊，还记不记得最下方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腰腿，我们的脚腰腿的地方，所以只要记住说这个地方就是腰腿齁跟妇科。好，越是男女生都是。好，事业线、哦、它是主要属心脏跟肺，它从地球往中指的方向往上走，
所以啊，它往上走，它这个地方会中间是心，右边这边是肺。那通常啊，这边的通常长这种线啊，通常都是比较属于慢性疾病，因为事业线的人有些人是比较淡，有些人比较深，它等于也是一条老化线，直线是老化线，横线是破坏线，还记得吗？对不对？嗯嗯。所以老化线它是属于慢性病，只是它比较粗啦，啊，其实它也是老化线。好，左上角先中断之后，事业线的算法是由下往上，从哪里开始长那个地方就是零岁，然后往那个地方长，年纪越来越大，这样子吼。左下呢，它这边又有跟命运线跟生命线交叉，这个交叉处，那有些人针对这个地方啊，它可能会有变成是，它不是只有一条线，它可能开始会有横线，所以就开始变成十字纹。你的老化线跟破坏线结合开始是第一个十字纹会开始出现，所以就要开始注意身体健康的状况的这个地方。好，那右边有复纹是代表说我一样会有这条事业线，但是啊，它往左边有长一条线，然后插到我们的月丘区，月丘区一样是属于莫名的疾病，会跟肺有关系，大概 50% 的人月丘区比较不会有什么纹路，那是好事。通常月丘区出现纹路、出现杂纹的，原则上都开始身体会有一些问题出现。而且他如果月丘是开始有很多纹路，你就会发现其他地方也很多纹路，它跟无名指有非常非常大的关系。好，接下来就是干扰线。那干扰线呢，它都会在主线上，那当然了，它也会在很多线上都会有。通常都会比较细，然后它就会好几条这样子，所以啊，大家一开始会看到哇，纹路好多，看哪条，就是因为大家都被细线搞混掉了。其实它就是干扰线，反正呢，它要么就是直线，要么就是横线，它的纹路一开始是淡的，都是还好，因为我们大家都会长纹路，它不要太深，然后你马上就看到说哇，好深的一条线，或是好深的一个十字纹，好深的一个迷字纹，只要它变深了。你的这个症状已经很久了，开始有些问题出现了。这个是随便都会长哦，不是单单就我现在画这几个地方哦，就它长在哪个地方，就特别哪个地方要特别注意。好，刚刚数字姐姐应该在问的是这一条线，对不对？嗯，对，从地球一模一样，对不对？好、哦，这一条叫成功线，还更长，是往下更长、嗯、还是往上更长？从地球。从地球 哦，那恭喜，那不错啊，那代表你的事业有成哦，没败。嗯，其实事业线跟成功线有时候会两条会分开，那有时候会连在一起。由地球往上涨的都是跟事业有关系的。好、哦、那这个地方啊，无名指下方的这个地方最主要掌管的是运动神经跟视神经。这个地方啊会有个眼睛，原则上通常这边只要先长线的一定都先跟眼睛有最大的关系。放纵线呢有两种，一种是房事过多的放纵线，一种是你吃饭饮食，就是我今天吃很少，明天吃大餐的那一种、哦、所以不要马上就说、哦、你房事有问题，不要这样讲。我一开始都会先跟他说、欸、你是不是常常就是暴饮暴食、啊、有时候没吃，然后如果要吃就去吃什么吃到饱，就是你的血糖忽高忽低，非常非常严重，就会有放纵线出现。我一开始我第一个会先讲这样子哦，你们不要讲完然后说放东西然后出去外面被打，我先讲好 OK 哦，一定要先讲吃饭哦，我通常都会先这样子，就是会有个前因后果。好，好，这个线呢第一指节然后跟第三指节这边有个弧形哦，就是我们说的过敏环。那有人会说啊，诶老师我没有真正这样子长一整个弧、啊、没错，它不一定是完全一整个弧形，但是它已经有那个雏形出来，就可能就是它可能是一个牛角，一个牛角也算哦，它只是比较淡而已哦，好、哦、牛角也算哦，各长一条。如果你有过敏的情况，原则上早上起来正常流鼻水，那都是过敏的情况，那所谓的过敏环的部分。好、哦，第十线土星环长在中指的土星环，因为原则上食指到小拇指都会长土星环。但是原则上其他地方比较偏秘密，就比较不讲，单单在中指的地方是心脏跟肠胃的部分跟胃神经的部分。
好、哦，这个地方让大家特别注意一下。好，接下来是大家非常非常喜欢的，这是我们的姻缘线，也就属于家风线。有人讲生育线，有人讲子女线，有人讲性线。好、哦，小拇指下方这个地方，啊，它全部都来讲，就是我们所谓肾啊、前列腺素啦、啊、或子宫，全部都在讲这个地方。哦，为什么会讲到家风线？那是因为这个地方会拼得到子女生育跟家里的一些问题，哦，就一些风风雨雨这样子。哦，好，我们举几个例子，其他有很多奇怪的线，但是我觉得一样，我还是讲几个重点让大家讲，这是跟健康有关系的。左上角线，哦，这个地方啊，它长完一条线之后，然后开始弯曲。还记得我之前有提过，就是说，诶，我看到有一个人他长了性病，然后他除了是有这个弯曲线之外，他这一区呈黄色的，他呈黄色的。其实我在还没看到性线的时候，我一开始就看到说，诶，他为什么这只手这一区呈现黄色的？我马上就知道说，你是不是有一些问题？然后他就说，你怎么知道？好，所以这个地方如果呈现黄色的也是，哦，特别讲一下。好，左下角呈现导纹，这边都是反映子女的部分，哦，那当然啦，啊，也会影响自己哦。这个地方不会单单影响是只有未来你生的小孩哦，才会影响自己。所以对应回去我们刚刚一开始讲的生命线起头，然后对应这个小朋友儿女，所以这两个是互相对应的。那右上角的地方会有上语纹跟下语纹，也就是杂纹。所谓的上语纹就是啊，在我们的所有的主线上啊，弧形往上飘的都是好的线，弧形往下飘都是不好的。好 ，OK 好。那右上角这个地方的杂纹啊，它会比较偏就是肠胃的一些问题，那个肺跟房事的一些问题。通常我就会另外看的第二个点，除了是看生命线起头之外，我还会看地球上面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子宫区跟那个肾的这个区域。因为通常如果小拇指下方有杂纹，原则上地球上面这个地方一定都会有杂纹，大概七成啊。原则上不是会有子宫肌瘤，或者是会有一些其他的纹路，刀形、是三角形、紧致，通通都会出现，不会单单只有小拇指下方，它其实对应的。好，刚刚所谓的子女线、性线，再往前再长一点，只要超过第三指缝往无名指的方向长了，都已经变成是干线，是太长。那另外讲一个就是啊，如果它没有跟性线连在一起哦，但是它已经在这边开始长线了，那条线叫做多情线，哦，就是它比较大爱多情线，那条线长出来会有个征兆就是啊，他要注意肝，他跟子女线、性线连在一起，他其实就是肝线的前兆。线他不会直接马上就长出来，他会慢慢慢慢慢慢其他纹路慢慢慢慢出来，然后连在一起，所以这一条线才会成型变成是肝线。那好，来考大家，另外一条肝线在哪？没有，另外一条肝线，另外一条肝线，哎，上次好像有印象，哎，现在完全忘记了。丹妮姐，你有长啊？哦，那个大拇指，没错，对，大拇指第二指节的那条线是干线。嗯 ，OK 哦，嗯，好，接下来就是雪梨线，那有人叫悉尼线，有人叫假断掌。哦，悉尼线为什么叫悉尼线？是因为那是澳洲的一个地方。这条线当初是因为那边的人他命名的啦，所以他会台湾叫悉尼线。哦，那为什么叫假断掌？就是因为啊，好，我先把下一张先放，这一张叫断掌。哦，从头到尾一整条过去，就是智慧线跟感情线连在一起，就是我们说的贯通掌。好，这一条线呢，啊，就是遗传性疾病非常非常高，而且就是你的祖先跨代遗传就是属于这种。如果你只要看到不是长这样子的，其他通通都叫假断掌。OK 哦，所以啊，假断掌跟真断掌啊一样都会有遗传性的问题。那雪梨线呢，啊，它其实它就是会有家族肿瘤史的问题，
在这个地方会特别特别出现这样子。OK， 好，所以呢，我们今天把所有主要的十四线讲完了。好、哦，我们可以让我们自己的身体越来越健康。好，期待我们的下一次。那也谢谢俊智哈、嗯，谢谢俊智做那么详细的解说。好，那我们下礼拜见哦。OK， 拜拜，谢谢，谢谢大家。